这10年的水电工白干了，连这些水电小技巧都不知道。挂弹簧只需要一根绳子，线管穿线的时候弯太多穿不过，只需要用一个带线就可以轻松的给带过来。拆水管的时候没有管钳，活口扳子又拆不了，用2个开口扳手就可以轻松的拆卸，不用费力，轻松拆掉。拔钉子的时候没有工具，然后用活口扳手就可以轻松的拔掉。拆水管螺母用2个活口扳手也可以轻松拆掉。拆卸水管断丝没有专用工具，用2颗螺丝就可以轻松拆掉，比专业工具还好用。锈死的螺母根本拆不掉，用电动扳手也不起任何作用。像这种生锈太严重的螺丝，只要用火烧一下，把它烧红了，来一个热胀冷缩，轻松拆掉。水管缠生料带不要平着缠，这样拧成一股绳子缠到螺纹里边，再平着缠，就可以密封的非常的严，滴水不漏。拆这种水管大螺母没有专用管钳，只需要一条绳子加一个眼镜扳手，这样勒紧就可以轻松的拆卸。你看掉了吧？2根水管连接没有接头，然后套上2个皮筋，找一个饮料瓶，把瓶口和底部全部切掉，然后套在2根管上，给它一加热就缩得非常紧。没用的 PVC 管给它切一个10字，然后把它掰开，这样固定在墙上，然后再这样切掉1/4，这样再次固定在墙上，做成晾衣杆。空调的铜管这样一窝就扁了，然后找一把螺丝刀插进电钻里，缠上铁丝做一个弹簧，然后插入铜管，你在窝的时候它就不会扁了。硬水管接软水管根本插不进去，往硬水管里插一颗螺丝，外面给它加热，然后用一根电线这样绕出螺纹，拔出螺丝，这样水管接上，密封效果好，还不漏水。拧螺丝扳手太小了，然后找一个螺丝加螺母就可以轻松拆卸。